从地理上来讲，其实五台山的纬度和北京差不多，但是它的气候特征其实和东北是很相似的，被称作是清凉山。还是取决于我们大自然的有一个规律，海拔上升100米，气温会下降0.6到0.7。五台山的整个这个海拔，它最高峰有3000多米，3721就是20度左右。但是好在，五台山的典型标志景观就是佛光寺这个地方是1300米，差不多7度8度的这个样子。进入夏天有这么一个7-8度的这个温度的差异，确实是凉快很多。还有一个在山上的话呢，还有一些山谷风，给我们带来一种清凉的感觉。所以事实讲，这个清凉之地完全没错。